农村路边自来水63供水管道又漏水了，真的是没办法用抢修节来维修了。30几米水管都维修不下7、8次了。今天特意叫了2个小工帮忙挖水管沟槽，重新换水管。两端埋在地下的水管已经挖出来了，现在只剩下这长长的水泥路面要切割挖沟槽。马上安排2小工把水泥路面沟槽给挖出来。看着沟槽里面已经有水漏出来了，等待3、4个小时，沟槽差不多快要挖好了。马上关闭供水总阀，还要打开排水阀来快速排水，剪断进水管道来排水，还要剪断出水管，从这个地方安装一个阀门，以防万一。准备好热容机、水管配件、材料、工具，马上开始焊接水管。63水管已经焊接好了，马上打开供水总阀来试一下水压，还要打开重新安装的63阀门。糟了，经过检查，有好几户居民家都没有水了。再次剪断水管，重新安装一个3通，连接到边上的25水管。现在已经有自来水了。好了，已经成功修复好这处漏水的水管，记录自己维修的一些日常案例分享。感谢支持，关注我，下期视频再见。